现在就下载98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现在收听的节目是《世界一把抓》节目，我是主持人亚太防务杂志总编辑郑继文。我们同时在 YouTube 98新闻台上有直播，欢迎大家收看我们的直播。今天继文在节目中要为大家介绍一个主题哦，就是和科技，尤其是航空比较有关的。关心两岸和科技发展的朋友应该有注意到哦，那7月26号，大陆制造的最大的两栖水陆这种两用这个飞机，这个 AG600 在青岛附近进行首次海上这个首飞，这对于这一型这个飞机发展是一个也是很重要的里程碑。那这一型飞机之前在2017年的时候，曾经在珠海附近进行这个首飞，但毕竟不是在海上。我想在海上是这个测试，对于这个飞机的综合这个相关的能力验证，应该是更为严格严苛，而且更符合实际未来使用的方方面面的这个验证哦。今天继文在节目中为大家邀请继文的这个好朋友杨于胜杨老师，与大家分析这一型飞机以及它未来可能用在什么地方，特别我可以这个透露一下，可能在南海有大用处哦。杨兄你好。主持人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杨兄，你们先为大家介绍一下哦。我们都看过这个 AG600 嘛，对，特别两次珠海航展2016、2018，这个飞机给大家的感觉，这个飞机蛮大的哦。而且这个外形其实还不错，还蛮好看。就您的直观的这个看它的整体设计，你能不能为我们大概介绍一下这型飞机大概诸元还有一些特色？好，一般在我们先谈到 AG600 之前，我们先谈水上飞机。水上飞机大概分成3类型，三类型。一个是有那种可能大家电影上都有看过哈，或者欧美国家其实蛮兴盛的，就是那种有浮筒是可以在水上滑行的这样的一般的那种水上飞机，有浮筒的。那一般第二种呢，就是所谓的飞船。再来就是我们现在今天要谈到的主角，就是所谓的水陆两栖的这用途的飞机。那顾名思义，它可以在水上，包括你在江面，就是一般的内河，或者是外面的海上，再或者是所谓的陆地上，对，它都能够。那刚刚主持人特别有听到，就是说，有提到，就是在2017年，那我们大概看了一下资料，大概2017年的时候，事实上它就是进行的在陆地上的，从陆地上来起飞。对，好，那后来到了2018年，它才有在江河在水上首度，好，用中速跟低速跟中速在做滑行。那一直到今年才有所谓的我们看到在渤海湾这边，它进行了就等于是在海上实际的这样首飞，因为海上的这个会受到更比较复杂、更严峻的这样的天候环境的挑战。那在它的设计，基本上我们来谈到 AG600 的时候，可能必须要把过去中国大陆它有的，就是资料上目前已经有披露，它过去在50年代的时候，1950年代的时候，它曾经有过所谓的别6、轻6，还有所谓的水轰5。水轰5可能是大家比较耳熟能详，因为是他们自己对。那会走到发展所谓的 AG600， 这中间其实它还有发展所谓的超轻型的水上飞机哦，那个是专门要用来做旅游观光哦。那当然还有所谓，但另外还有一个是轻型的，也是轻型的，但它好像叫海鸥300。对，那但是这个部分都还没有真的像我们现在看到 AG600 好昆龙这么已经按部就班，然后事实上这个时间点，如果从他开始从2009年的提出要做这件事情，到现在已经也10年了，都有10年，所以接下来如果说按照目前已经有的讯息，说是2022年可能就会正式交付来执行，那我们大家可能就必须要了解，过往设计它的用途是什么？是不是真的就是
纯军，就是会有很多的军事方面的遐想，还是说它其实是因为某些之前的某些事件而导致会有这一款的飞机要来弥补所谓的缺点？对，AG600 的产生可能要去注意一下，就是当初水轰5，特别是大兴安岭的火灾。好，这个听众朋友可以上网去这个搜寻一下。对，当初在这个火灾之后，曾经要针对水轰5来做所谓的研改，但是它也没有量产。好，那时候研改后的这个型号叫做水轰5B， 那也没有，但因为没有量产，因为它的设计那个时候其实来讲走了很多的研究，就是遭受到很多的挑战，因为你的技术并不是这么好。最早的别列我们刚刚开始提到，它其实是前苏联的制造的飞机。对，好，即便到后来我们刚刚谈到的氢6，它也只是做发动机的研改，所以再到开始有所谓的水轰5，你看都已经到1970年代，那到这样的整个过程，我们可以发现到说，尽管我们知道发动机的部分在对的研制不是这么的简单，可是你看还是从整个水上的这种水陆两用的飞机，它一直到2009年我们才看到有 AG600 的这样的这个计划的提出，所以我们可能要去问一下它的这个设计的这个目的有没有改变。再一个，我个人认为说，他现在海上试飞成功了，我们当然可能马上就会想到，南海是不是会去布局它？可是就我个人的认知，不见得只有南海，因为他的任务就目前已经提供出来的部分，他其实很少琢磨。当然有一些不少的就是内地的这种军事评论先进大家都直接会把它朝军事的这方面去看待，可是我们知道它的整个设计包括是要做森林灭火。那你谈到森林灭火，你是不是就要看到当初已经改制的武警森林部队？是它是不是可能就会属于它？因为它的这个负责单位不一样，那你所谓配发的各省，你要去部署的。如果这飞机真的是会很多的话，生产很多，真的量产了，那是不是这些有大面积这种原始森林的这样的一个地区，它都会部署？是。再来，它事实上它并没有像当初在之所以叫水轰5，我们可以去想说，它当初事实上它后面做这研改设计的时候，它并没有去考量说要去加装，要对船舰做攻击，应该是说作战形态改变，科技改变了，所以现在已经几乎没有去到飞机飞到这个船舰上面，几乎没有这样去投弹，对，已经几乎没有了。那个是这个2次大战才会有这样的一种状况，所以当它没有这样的设计，同样的，它的即便这个飞机看起来也不小，可是事实上，它的设计里面并没有包含至少到目前为止，它并没有包含所谓的磁测仪啊，或者是其他的那种电缆天线没有。当然，这种复合天线你是可以透过技术再把它在外面的蒙皮上去做增加。那问题是它本身不是，到目前为止我们并没有看到它是用来做所谓的战斗用，是。所以如果说从现在这种设计，我个人反而觉得说它更多是用来做所谓的运输，还有所谓的巡逻，包括在海上的搜救，还有所谓的森林救火，特别是森林救火，我看到的每一份资料里面几乎都非常强调它，所以看起来的部分就是至少到目前，它的整个设计，它几乎就是一个放大版的水轰5，那它的整个需要的这个跑道其实也不太长，它1000多公尺而已，不到2000。那以这样的设计，包含所有的南海目前的所有扩建的这些岛礁，事实上它都可以去，所以它都可以去进行所谓的前进的部署，去执行一些巡逻，对，尤其是维权，是尤其是维权，而且加上它比较适于低飞，
的这样的一个特性，我看那个资料上面好像是显示是低飞可以保持在50米的这样的一个高度。那像这样的这种状态，我个人觉得说，我还比较期待，就是它未来在所谓的比较非军事，但是比较偏重于维权，还有人道救援，跟这种应变大自然灾源的这样的这个角度，至少从目前的角度跟我看到的资料显示，我比较会朝这方面，而且我还蛮期待。对，所以杨兄刚才介绍了很多，大概就是 A7600 目前它整个构型，大概未来的这个发展的一个主方向大概是什么？可能就还是偏向于非军事方面，尤其是消防方面的一些功能或者运输功能。但我们知道，我们看这个它的一些基本的数据这个飞机最大起飞重量大概50吨，那它其实有很长的飞航的这个距离。那根据目前这个大家一般知道，它4500公里，哇，这个非常远。那另外就是从它的结构，我们就可以看到，它这个下半身，整个飞机的下半段，这个整个下半身是属于一个船舶的设计，因此就像刚才我们讲，它属于一个水陆两栖的飞机，既可以在一般我们知道的这个陆上的机场起降，它可以在水上，只要海象许可，因此它未来其实它的功能还蛮多的它的海象，我们看到它的这个就是海浪的这个高度它的这个目前已经公开的资料是至少有2米那这样其实其实在海象的这个部分，其实2米已经是非常非常高了。当然，海象所以为什么我特别会蛮期待？就是相比美国他一直在讲说他的这个南海这个自由航，可是我从来没有听到美国说他在南海他要执行所谓的人道救援，是就这一立场。他一直在谈所谓的主权，一直就他一个没有签署所谓的一个国际海洋法的这样一个角度在做。可是至少我认为至少是 A7600这一个载台，我其实对他未来在所谓南海上的这种应用，我其实是有很高的期待，因为它是非常正面的。那它又不像一般的军事用的这种真正在作战这种载台，它在人道的救援或者是打击这种海盗或者是一些可能其他的这种在海上这种非法的行为，其实是会有很大的助力。那我们知道说，东协其实现在已经有所谓的海上的这样的合作的这种项目，如果它真的交付，而且它真的也配属到所谓的海警局，因为如果从它目前的任务来看，我自己个人的认为它可能会配属，就是过去的已经改制到就是武警森林的这个部队已经改制了，改制以后他们所这种硬体。就是有关森林硬体的属于地区的，它是不是会配属到他们这边？那再来一个就是所谓的海警局。那像这2个部队，我个人认为说，至少我现在会认为说，他会加入到他们，至少是在非军事的部分。那军事的部分就要看他未来是就是把它摆在什么样角色。当然运输是可以，可是以现在像以南海岛礁为例，它现在可以起降的飞机，大型客机都可以。运输机那更不要讲，因为它的起降标准事实上是可以达到。那你的运20，我相信它更可以飞得到这边，是没有问题的，是更能降落。何必要用一个运量这么小的水陆两栖的飞机？这我比较不是这么的，但不是不能飞，也不是不能够去运用，只是我觉得效益上来讲，其实不会相形之下不是这么好。那特别是这个两栖飞机那过去在2战的时候，其实它运用蛮广泛，特别是太平洋战争。我们看那时候的日本这个帝国海军，它使用了很多的两栖飞机，其实美国海军也有。那而且我们看，包括中途岛海战，还有其他的太平洋的一些这个美日这舰队对决，其实两栖飞机
都发挥了一些功能特别是搜索敌人，然后报告敌情。比如说，最重要的是敌人航母在什么位置？对，因为应该是说那个时候的时空，对，战场透明度没有这么的像现在的，你有了卫星，基本上看透透，但没有说到因为卫星会绕着地球转，所以它事实上要借由不同的这个征收的这样的装备，所以我们看到现在侦察机也很多。对，好，那在那个时间点，其实我们会飞机的这个航速，其实还没有像现在这么都是喷射机。那就是因为科技改变了整个战争的形态，所以在那个相对比较属于慢速的这样的时空环境当中，水陆两用飞机它在征收的，尤其它又不用飞得很高，但是那个时间点，同样的它也会遭受到比较高的这种被发现、被击落的这样的一个风险，但我们看到它运用还是很多。但就是随着时空的改变那这个两栖飞机当然不能再用来搜索敌人的航母嘛，但它毕竟它具备两栖这种比较高的使用弹性，尤其是在这个可能南海一些岛礁、岛屿、人工岛，或者一些环礁型的这个区域，我认为它其实还有很好的这个发挥的空间。对，也因此未来这个就像杨兄讲的，海上维权，尤其是这个空中兵力与海上兵力的这个相互的搭配，那其实 AG600，我个人认为它是有很好的发挥相关功能的这个机会。我尤其是觉得说，在维权上还有海上的搜救，因为我们看到很多就是几乎在比较多的这个报道的部分都蛮偏重在它未来在森林救火，因为我们知道在这个大陆，它的有很多的地方都有原始森林。那过往的经验教训，让他们继续为了要去解决森林大火这件事情而做了这个研究。所以我们看起来，它如果说硬要，所以我们刚刚开始在节目一开始，所以谈到说，它是不是一定要走军事用途？到目前为止，所以我个人的角度一直认为说，它不见得是每一件事情都要走军事用途，甚至还要去做反潜，因为它的反潜效益其实不会比未来它的，甚至它现在的空潜的这个空潜200就比它好，性能都已经这么好，何必要浪费这个装备或者是资源去投资在这个上面？反而它能够在更有效，而且更快，尤其在维权这件事情，还有在海上搜救在这件事情，我们都知道已经在南海陆续的这些行政中心都已经设立，甚至海上的这个研究科研中心，还有这个人道的这种救援中心，都一陆续的都已经在南海的这个岛礁上都落户了。那既然是如此，像这样的一个生力军，我自己个人的从我自己的角度在看，我都认为说，如果他能扮演好这样的角色，其实远比像我们刚前面我特别强调，美国这样子船舰开来开去，飞机开来开去，至少这个就不会去让人家觉得说我是在扩权，他没有军事的角度，对，他的巡逻就可以以他来取代。我刚才注意到杨兄一直强调那大陆在南海的侵略，应该特别强调他对于区域的一个像反海盗。对，海上救难就是作为一个区域的一个和平和稳定，一个这方面积极发挥它的角色，也因此包括联合的海空的救难机制啊，或者在一些岛礁上这个部署相关的应急的一些兵力，随时给予周边的飞机或船舰应有的协助。在这个方面，确实大家认为大陆在这个部分可能要琢磨更多。这样相对于美国船坚炮利来来往往，就是刻意强调这个挑起这个相关的一些主权争议，我个人认为才能够抵消对国际形象，还有包括实质对于区域的安全稳定的贡献。我认为这是两个不同的层次，比较不会被落人画饼。对，这个部分你并不是因为你不能够每一个载雷像 AG600，你硬是要把它去说它是可能跟两栖登陆作战有关，但不是不可以用。不是不可以，因为我们知道要遂行两栖登陆作战，基本上
攻击的一方，他的兵力要相对大于守方。再来，你必须要能够把滩头，至少你要把滩头防御的兵力，甚至他可能对你遂行两栖登陆的部队的这样的一种制压的这样的能力，你都必须要解决掉。那至少在目前我们看来 ，AG600 它没有其他过多的这种武装的这样的设计，对，所以当然做征收或是简单的火炮的这样的架设有没有可能？当然是有，因为一般的雷达它势必要有，如果你要做所谓的搜救，它一定要有。那做反潜，我个人实在是打一个蛮大的问号。对我可能这看法跟某些这个先进会不太一样。而且我们看实际的运用啊，目前日本海上自卫队，其实它也有使用一些像飞艇这种，像最早的 US-1 或 PS-1， 那现在就 US-2， 它后续的改良。当然，我们每次看这个海上自卫队的海上观阅室，那这一型飞机都会做一些简单的操演。那我们从它的这个使用也可以知道，它绝非海上自卫队一个反潜的主力哦，它主要还是起到一个海上救难或者一个这个相关海域的巡逻任务。因为战场搜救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学问，是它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任务。它不是说打完了就算了，它其实还是会有做所谓的战场搜救的这种任务，所以只要有这样的空间，它事实上必须要做这样的事情。是，所以我们看这个 AG600 它的这样的衍生，那我们后续再继续谈一谈它深入一些议题。我们先休息一下。欢迎回到世界一把抓的节目现场，我是节目主持人亚太防务杂志总编辑郑启文。我们这个节目同时有在 YouTube 98新闻台上有直播，欢迎大家收看我们的直播。刚才杨兄有提到 AG600， 就目前的构型来讲您还是觉得它主要还是在这个非军事这个部分，可能更能发挥它的一些功能。尤其我们刚才有谈到这个南海这个地区，目前是不只是亚太地区关切的一个焦点，其实就世界范围来讲，各国都非常关心南海近期一些发展，尤其是中美两国的博弈，它的这个目前博弈最激烈的这个地方就是在南海，因此近期双方的基建、各种兵力，可以说南海已经变成一个大家相互较量的一个重要的舞台哦。当然，未来如何有效的经略南海，那对于大陆来讲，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议题。那它既是中美目前博弈最火热的一个舞台，事实上，它也是中国大陆与东南亚国家未来如何能在这个地区共创这个不只是双赢而且是这个区域大家都能得到好处。我想这是一个高度的艺术，需要很大的智慧。但就像前面我们有提到那大陆在经略南海这个部分，其实更多的强调区域的合作，尤其作为一个海空救难中心，然后像海上就是针对海洋的研究，其实这类飞机都可以。当然，我们刚刚在休息时间有看到，听众朋友说，那可不可以做补给？对，当然可以。但就是说，如果谈补给，因为我们知道飞机其实它的吨位，大家可以去上网查查它的长度，然后它本身载重可以多少。那它可以对谁做补给？以目前我们就以南海来谈好了，它补给的角度，它可以对岛礁补给，它也可以对已经在执行维权任务的船只做补给。但是，就时间上来讲，因为它的飞航速度、巡航速度就有450每小时，它可以达到450它可以飞到450公里。那以这样的角度，它其实往返南海大概4个小时，目前大概已经算出来大概4个小时。就补给来讲，时间上是可以很快速，可是它的量呢？一艘海警船1000余吨，甚至到岛礁，它要多少的补给的品项？那你在海上补给，基本上我们坐过船的知道，那因为飞机它本身在海上它不会完全，当然也会有这个碰到就是那种风平浪静，完全没有坡，感觉就是没有坡。我记得我从美国回来的时候，那时候航行在太平洋的时候，那真的是
风平浪静，完全没有波，平静无波。对，所以当然这样状况在南海可不可以有？当然也可以有，只是假设它不是风平浪静，你再从飞机上搬运补物资到你要补给的船上的时候，它可能是要借助小艇。对，那你的人员的作业是不是这些是会有一些挑战的？对，是会有，它不可能飞机去完全靠到你船的旁边，没有办法，你只能用小艇，所以它的工作限制是不是就会有一点的，就会有一些限制跟挑战？对，那岛礁可能相对的会比较安全，它是不是就有所谓的适合这样的水陆两用飞机专门靠的？如果它不是属于岸上有这种码头，它是让你要快速，基本上它快速就是直接在路上降落，然后直接搬运下去。但有没有什么样的状况，它是必须没有办法在这个岛上降落？那可能就是没有机场，那你只能在海上降落。那它是不是有这样的可以移泊的这种站台？对，好，这种浮箱站台，然后去结合，然后机动的浮箱站台靠过去，然后把东西搬下来再开回来，是不是会是用这样的方式？就是说时间上跟它的货运量都是要考虑，所以不是不可以。那至于像刚刚主持人提到的，就是说跟周边国家这样的一个合作，因为对他的这个角色，尤其我们知道，因为南海它其实有很多的问题存在，不管是主权的纠纷也好，或者是资源大家的这个大家其实都在掠夺资源。对，那你再加上国际间的大国，他要介入这个区域的这种事务，所以变成是说，周边国家的态度其实都会很重要，因为你总不希望就是跟周边的邻国不停的争吵，那其实对你的维权是会很多的麻烦。如果能够大家采取合作的角度，那事实上就比较不会有外来大国介入的这样的一个机会。所以我个人一直认为说，如果说他今天AT600的角度会比较少军事，而更多，就像主持人提到的，可以合作的这样的一个功能性的任务，海上研究、对海洋的研究、人道的这个救援的搜救，然后打击这个区域之间的南海，甚至接近到菲律宾这边，或者到这个新加坡这边的，不管到哪里，因为它的距离可以飞很远，以它目前的航程，基本上它要飞到关岛都没有问题。好，所以就这样一个大范围，它的巡逻的这样的一个范围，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如果在东协的架构之下，未来它的这样的就是中国跟东协的这样的合作，因为我们过去已经这几年已经也看到的时候，陆陆续续，对，尤其像在广东这边也有，然后韩国这边也有主办。那在这样的一个角度，如果它真的成军，它可以扮演什么角色？就除了就是比较偏军事的部分，对，那但是非军事以外，就是可能我们刚刚一开始介绍的你的搜救也好，或是生灵灭火，所以可以期待的真的是很多。那当然，是不是接下来那今年的珠海航展会被如期的举办？它会不会有试飞？会不会有这样的一个展现？都不晓得，因为你海上已经做所谓的首飞了嘛。那接下来的这个进度，是不是真的如媒体报道，在2022年它会正式的交付，然后量产？可能都看后面它整个的试验。我个人觉得其实是可以期待。对，其实 AG600是这10多年来大陆在航空以及整个这个军工体系，我认为积极研发，然后陆陆续续获得重大成果的这个项目之一哦。其实我们看它现在，其实还有很多计划，包括地效船。我想杨兄也注意到，我们几次在珠海也有看到地效船。对，相对的研究科目，对，相就就是做一个展示简单一个载台，然后揭示一下未来的发展方向。另外这个气球更不用说，对，车载高空气球。那我们已经谈过一些有关气球，事实上气球在经略南海这个部分，它也可以发挥很大的价值，对，非常有用。尤其是之前几个月前，我们还注意到，去年的11月嘛，然后就是推特上的账号就是也公布了首次在这个美济礁上面有车载高空气球。可是这个我想主持人很清楚，就是我们当初也在珠海航展就已经有这样的运用，从就是从城市
到高山，甚至到海外的这个岛礁，其实它是可以串起一个非常绵密、有关跟安全、跟防务有关的这样一个监控，好，这样的一个网络。那所以它正式到南海这边来，那我个人是认为啊，其实也不是只有它有，因为更早其实应该在2015年，新加坡还是2015年的，还是新加坡那个时候就已经跟美国的雷神公司来采购了所谓的车载高空气球，所以大家现在已经在今年的新加坡的这个航空展的时候，我们在它的空军介绍的这个动态的这个讯息的这样资料库里面，它就特别会跳出个页面介绍，他们已经正在服役的车载高空气球，它的功能，它能够掌握周边的空域，然后海上的一些动态，就是看你给它什么样的一个征收的装备，那它上面也有所谓的数据的 link 连接，能够把征收到的这个目标的航机回传到整个即时的监控中心。对，所以新加坡它其实有一个就是所谓的区域的有关海空情的一个情资的一个分享的一个单位。哦，这个单位它还用来做所谓在东协里面的这种紧急的这种任务啊，好，他们这种操演或者是一些救难什么，它已经早就在运作了。所以像这样的部分，我个人觉得可以用在监控、巡逻、征收的这些，不管你是载台也好，或者只是一些设备，其实这些东西对于要侵略海洋都是很重要的。是，而且最近很多人都买无人机。所以我们刚才有讲到，就是整个经略南海，这是一个很大的计划，它涉及的科技面向、它的设备、它投入的相关的单位、兵力，其实你逐一来检视，这是一个很庞大的计划啊。那这次我们主题是谈到 AG600，其实它在这个 C4IS 啊，就只管通勤监侦这个部分，包括这个我们讲的这样海洋巡逻，对。那应急的时候，它当然也可以做一些可能军事，或者它的一些非军事的用途。巡逻本来就已经是军事用途的其中一环，只是说它的角色其实在平常的时候，可能比较，我个人的角度可能是比较不需要去把它添油加醋，对，因为它如果真的是用来做维权，一般我们看像海警局的船。像中国大陆海警局或者各国的 Coast Guard， 好，海岸防卫队，他们在海上的巡逻，大家会把它当作是军队的一个角色嘛？其实是不会，就是它就是执法。那同样的 AG600未来如果是在海上巡逻、维权执法，我就是把它当作执法的力量来看待。对，那这个部分，它该有的征收、通信。当然，简单的武装会不会有？我想从人身上会带，因为你会如果说你真的遇到那种危险的这样，就是有危险动机的这样的那种分子，或者那种船只、渔船，或他本身是海盗，他只是海盗假扮的渔民，那你们要是没一点武装，你怎么办？所以很多角度，我个人看你怎么去解读它。是这个部分我觉得是可以大家另外一个思考。对，那刚才也有网友有谈到，这紧急的时候可以为前舰。潜艇进行这个是蛮有趣的，因为这个蛮有趣的，确实就它的功能来讲，也可以发挥这样的功能。但这个就是你的量，那你怎么补给？对，而且这个已经算是一个非常规的任务，有点像特种作战这样的角度。但这毕竟不是一个常态，常态可能不是不行哦，不是不行，是可以，我们是承认可以，但这毕竟非常态，不是它的最主要的用途。那我们先休息一下啊。我们稍后再继续谈谈我们这个今天的这个主题 AG600，以及它后续还可能发展成什么样的面貌，而且对于中国的航空工业有什么重要的意义？我们稍后再继续谈谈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稍后欢迎回到《世界一把抓》的节目现场，我是亚太防务杂志总编辑郑启文。本节目也在 YouTube 98新闻台上面有直播，欢迎大家收看我们的直播。杨兄，我们刚才讲了 AG600 的诸多的一个使用，还有它未来那继续发展的一些这个方方面面的一些面向哦。我们能
这时候再谈到一个它的问世和它的这几次这个发展，目前我们看还算顺利，虽然部分的整个发展时程有一点延后，但毕竟还是算顺利那它对未来中国的航空工业，你觉得它主要是你认为体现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意义啊？因为水陆两用飞机，就现在21世纪来讲，它跟过去二战不太一样。二战相对慢速机的时代，如果那个时间点的水陆两用飞机，那代表说你的航空工业基本上是很强盛的。可是它现在毕竟跟中国大陆要发展所谓的战略空军，其实目标是不一样，它是完全不同的目标。可是正因为这样，它的目标是不一样，是不是代表它比较着重在所谓的商用的部分？因为水陆两用飞机，我们如果说刚刚我记得第一段的节目的第一段的时候，我特别提到欧美国家很多，其实这种就是水上飞机，以水上飞机来，它还不是陆上的。那其实就很多的欧美，我们看到电影，或即便是现在，它很多在于湖泊也好，或者是一般的岛礁上，它都还是会有这样的水陆两用直升机，水陆两用的这个飞机，或者是一般的水上飞机，就是用浮筒式的水上飞机。所以就这个部分，那对中国大陆来讲，它为什么执意要发展？我们刚刚前面我特别有提到一个大兴安岭的火灾，那对水轰五的延改而没有量产，代表说我非常我个人认为是他为了国家安全。那他能够解决这个的挑战，基本上对于他未来输出水陆两用的飞机，我个人认为这是可能有一个潜藏的市场在。当然，国际间已经成熟市场很多，可是正因为它本身还可以包括陆上的这个起降，所以它也许它它不需要去卖欧美，但是它对第三世界国家其实是有一定的吸引力，是啊。所以当然就算不提供，它不出口好了，它事实上在它自己的本身的需要的这个量上，应该就不小。只是说它未来它到底在它跟战略空军之间，它对中国的航空业到底是什么样的里程碑？我们只能说，它至少已经克服过去在延改水轰五的那个阶段。那个阶段我们看它时间很长，30-40年。所以它好不容易到了2009年开始，相对于水轰五的这个发展，现在我们看到 AG600， 它时间上来讲已经相对快，代表它的技术已经不一样了，它的设计也相对成熟。好，那只是说它未来它是不是它的这样这个螺旋桨的这个部分，它会不会变改涡轮？因为我们看现在是内燃机，它也不是属于涡轮，不是涡轮喷射。那而且对这种飞机来讲，它事实上还应该也不需要涡轮喷射。所以你说它要再去做其他的设计用途，我个人觉得，那你就会改变它的整个造型。所以以现在来讲，是不是它最终端的，还是说它会做更大的？我个人觉得可以看，还是说它如果本身就没有要去做其他的特别的设定的军事用途，而只是说某些时刻它可能可以被用来像做紧急的这个海上的这种补给，那当然是另当别论。不然的话，如果说纯以航空工业，我个人认为说它跟战略空军它所要的涡轮这个他们的发动机也好，或者是飞机的逆中设计，这种动力学啊，或者是逆中的涂料这些，这个是完全不一样的。但不可否认AG200的研发顺利，然后未来这个付诸量产，对于中国大陆的航空工业来讲，等于说它的整个产品体系更为完整。那我们知道大陆其实是目前在国际间可以说制造业整个制造体系最完整的一个国家。你从低端产品中阶或部分的高阶其实它都有相关的这个产品。这不只是在这个一般民生或工业相关的产品，那事实上在军事也是逐渐完整。我们看目前其实能生产像这个 AG600 的国家也不多，其实也不多，也是它也要这个
它也要一定的规模，对因为它还是有一些技术门槛，是不然的话，我们不会看到说从别六到轻六，到最后才有所谓的水轰五，然后1970年代，然后你看一直到2009年才有所谓的 AT600的研发，对，那中间所以它这个门槛不是随随便便说可以跨进去，所以基本上它可以填补自己的需要，当然它也可以做输出的这个动作。比如就日本来讲，日本一个这个它的 US2。等于是从原来 US1 这样衍生过来，然后进一步发展。其实对于日本来讲，就是国际上一个很独特的产品。他当初好像他的水上飞机还曾经好像要推销给对印度，好像还包括像菲律宾啊还是越南，都曾经有要去做这样的推销。所以其实潜在的这个市场很大，至少印度之前就很积极的要跟日本谈，我是不是要引进 US2。后来是不是因为价格或者是诸多的因素，到现在没有具体的下文？但总体来讲由于这个在这个两栖相关的这个飞机，大陆本身有自己的需求，对，包括我们前面讲这样森林灭火，未来经越南海它可以发挥一些积极的角色，它本身有一定的量。那再加上之前像印度想采购，还有像菲律宾、东南亚国家或者一些第三世界国家，我认为它还是有这个一定的市场。那当然这个量可能不及一般传统我们所理解的各种商用或军用飞机，但它毕竟是让整个中国的航空业体系更为完善，而且它在研发的过程还是必须要攻克一些这一型飞机那特别的一些设计、特别的材料还有科技的运用。那这等于让中国航空工业整个科技根基更为厚实，那绝对是一个很正向的发展。对，那我们再看，除了这种两栖飞机以外，像地效飞机，未来那如果说军事上那更先进的这个隐身的这个战机或轰炸机，哇，这个相关的挑战是一阶接一阶，不同领域，是。然后其实事实上我们都很期待今年的珠海航展顺利举行，而且这个疫情的状况下，我们仍然能够去采访，那就更不简单。再好好的验证一下如果这次珠海举办得了，那 AG600 会不会在会不会试飞？会不会在大家面前飞行给大家看？其实大家都很有期待对，今年好像还不少的，像包括有所谓的20系列是。那还有一些比较新的直升机，对，那像如果说这个水陆两用水陆两栖的这个飞机也有，其实会凸显不同的面貌对，真的凸显不同的面貌。对，那像我们今天讲到这个 AG600像我们刚才就讲了，它这个相关的这个性能的特性，然后未来的一些运用，那您觉得像 AG600 这样的飞机？那运用在台海有没有什么相关的一个它可以赋予部分的功能？或许我们谈到台海，然后我们把范围拉宽一点，就是从东海、台海到南海，整个大范围的这种运用，这个或许是大家可以未来进一步思考的这部分。我想最近就这2天就是在7月底，刚好在澎湖外海有一艘货轮翻覆。大家如果有注意到，其实媒体有报道说，大陆这边的搜救有过中线这边来。其实我为什么一直在会强调人道救援这件事情？像 AT600 它能够快速的抵达，我们把军事先放一边，是不管两岸之间的敌对如何，可是就人道救援、搜救这件事情 ，AG600 它绝对有它可以作用的这个角色。对，好，所以这个部分，我想这么样快速能够抵达，你光靠船其实是相对慢。对，而且它不止快特别它跟这个直升机比起来，它是要快很多。更重要就是如果海象许可，它是可以直接降落在海上，对，那进行相关的不管人员的搜救那相关的这个残骸的这个鉴定或者这个捞捕简单捞捕，对，都可以达到它相关的功能。好，今天的节目我们就进行到这里。我是节目主持人郑继伟，谢谢杨玉胜杨老师在节目中与大家畅谈这一题，我们下次再会。